把之前煎成咸鱼给拿出来烧吃今天。吃吧哎，你饭吃，饭吃啊？这是泡好的吃些，饭吃拿点弄给你吃哈。哎，这个多吃点哈。哎。都有油了呢。鱼晒汤油了。把这个鱼翅的不能吃的东西都给去掉。烧的时候把这上头跟打点刀花个哈，这样容易进油烟。下面烧鱼准备点材料：八角、发酵、香叶、桂皮、辣椒，这个生姜需要把它切碎。蒜、香菜、苏子叶、小茴香。葱段，锅里水尽烧干，倒油，油温烧到8成热，下去一块给炸。这鱼炸黄了，外面都金黄黄的，里面炸透了，就可以把它倒出来。把锅里的油倒下，少留一点底油在里。把这花椒、八角、桂皮、这个生姜下到里炸一下，这辣椒还香叶，把这香味炸出来，再放上大蒜，还有苏子叶。这香味都炸出以后，放上水，倒上料酒，倒上米醋，倒上老抽，再倒上生抽。再放一勺白糖，放上盐，盖上盖子，把这个水烧开。现在这水烧开了，再把这鱼豆放进去，小火将它焖入味。再把葱段、小茴香放进去。这时候需要把这火拧小火，让它在里头焖入味。这鱼这么多焖有40分钟了，咱把这里头这个八角、这个葱叶都把它煎出来生姜，把这个香菜再撂在里面烧一开。水要多了，大火收汁，把它收一点下去。这汤汁收这么多时候不多的时候，再搁点淀粉在里。关火出锅，滴上香油，这样就可以吃了。就这个先晒着烤，香，好吃。太香了。我也觉得太香了。你也觉得太香了？哎，我很有教育啊。家常烧咸鱼就到这里，喜欢小溪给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